5:50睡觉，睡到晚上9点起床吃饭。我们晚上12点会开始准备开始爬，这样加油加油，好兴奋哦！好兴奋！您好啊，嗨，现在是12:11啊，我们在塔塔家的停车场准备要哇出发了。超多星星，你有看到吗？星星超美的，各位自己想象，满天星斗。现在在放那个登山证，鹿山证，第三张证。你毕业之后，它上面会有荧幕显示。哔哔哔，有了，对对。哔哔哔，到登山口了，出现了，噔噔噔噔噔。灯要关掉。开爬啦！开爬啦！突然从柏油路进到这种林道里面了，这有一个绿色隧道的感觉，有种豆豆龙会跳出来的感觉。我觉得蛮舒服的。我刚才发现鞋带真的要绑紧，我刚刚最里面那件衣服没扎，我就一直觉得我的肚脐有风。我目前的心得就是里面这个衣服要扎起来，刚刚没扎的时候肚脐一直有人在偷吹风的感觉，就这样。但有扎有人在吹风，可以不要那么可怕吗？打个光。1:30了，一开始太亢奋了，呼吸没调好，有点喘，之后心情也就还好。旁边非常悬崖啊，吓死宝宝。还有个成员，刚刚脚大扭，所以这也是往前锋。你看，哪种路？沙灰，这是什么路？我看到的不是路啊，是马是吗？不是路是马，指鹿为马，排云山庄。啊，现在这里是岔路，一边往前锋，一边往排云。这是几点？有这种电池？我看一下。电池好，欢乐100点，2:30。所以我们已经爬了。1.5小时而已，2.5了啦。2.5还好吗？哥哥加油！目前还好，现在3:30啊。对啊。嗨。嗨。简大哥，离排云还有4公里。我应该特写你。对啊，嘴唇发紫。有吗？来来来，大家都一直说我嘴唇发紫。还是你练了什么武功？孙悟空会嘴唇发紫，蟾蜍功吗？呱呱呱！我怕真的睡着。现在4:30，离排云还有2.5。加油，Go Go！月亮很亮，想睡觉。5:00，离排云还有1.5公里。我们在2公里到1.5公里中间，应该快到1.5公里了。放屁！5:50，剩0.5。那你要走超久啊？最后一里路。天空渐渐亮了，快到排云山庄了。哎，好累啊！嗨！嗨！球拍没带起来，早上就把球拍带来吸收一下灵气。终于到排云了，好，你要跟那个，一定要跟那个谁拍照啊？好。排云山庄。现在7点，我们要准备攻顶。我就，哎，主峰1:04，哇，意志力啊，意志力啊，哇，那二，后面你后面，我是那二，我是那二，早安，早安，走走走，哎，哎，讲不出话来了，好喘，史上最娇嗔的一集。
也是一个男人在纠缠。啊，空气很稀薄。看各位大哥姐，台湾大哥大信号三格，按你的无框行动，信号几格？无框两格。嗯，就是还有信号，太安静了吧？听到对面山上的鸟叫声哎。本来想打电话告诉猪猪，我爱他的。Love you。打不通，哇，意志力耶！撑下去，加油！哇，下面超陡，感觉会是大景。这一段要全铁链的，快对中。地狱来了，垂直抖上。你先不要上来好了。要要要！这零点四。呀，这是骗人！每次要走很久。哇，前面那段好陡。一颗心扑通扑通的狂跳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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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现在也是最危险，但也被保护的最安全的一段。当初建这个的人真的是 Skr 啊 ，Skr！ 你还好吗？狗爬是不是爬起来了？真是爬山哎！让我拍一下。你在哪？嗨！那里有个岔路是往北风的，往右是北风，往左是回排云山庄的路。对啊。超 rock， 我们现在剩 0.3， 快垂直了 ，fuck！ 好的，再五步，一，你的饼干，二，三，四，赶快走着过来，恭喜登顶，坐坐，哇，我来尝试一下看。Happy birthday！ 刚吹掉，刚吹掉。To you， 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，早生贵子。好。登顶感言。啊，好累啊、哦！好累啊、哦！但又很开心。我的登顶感言是：我是谁？我在哪？好迷茫。为什么要单攻？拜拜了，李三。云南海啊，倒地不支的众人们。现在4:40，完灯，耶耶，差点以为回不来了哇！天色有点暗，整个起大雾，真吓人呢。